小妹，小妹。我要传给老师看。他一直骂，他就开始抖了。他也怕。小的头就是不用。他生气。去了，那你怎么叫他们有？鼻有一点，鼻有一点，鼻有一点，鼻有一点。啊，超可爱的呢！哎，你太机车了吧你？害我们被人家欺负。干嘛？疯女人呢、See, boys, they have a tendency to run to me as fast as they can. I don't know why.